就算只談一場感情，除愛都是一時虛榮，不等於在蜜月套房遊玩過就可自入自出仙境，情願獲得你的尊敬，承受太高傲的罪名，擠得進你臂彎，如情懷漸冷，未算孤苦也伶仃，明知愛這種男孩子也許只能如此，但我會成為你最牽掛的一個女子，朝朝暮暮讓你猜想如何馴服我，若果親手抱住，或者不必如此，許多旁人說我不太明了，男孩子不受命令就是一種最壞名字，笑我這個毫無辦法管束的野孩子，連沒有幸福